死，不保管不了。看死！那铁丝黑管。直接的还捡起，只要录那个上了啊。那就穿好死，你看什么呀？那这换气扇还有吗？没了。看死！我这个小朝往一走，那个就完了。啊，传死直接。你得登出去包去看见呗。你起码得一口穿一个。不那事儿，一会儿穿一个，再提来，再出来。这铁丝得穿。哎，你想怎么回事啊？过来一个，我记忆。我这记一下子，再晚上一小会儿就完了。晚上没有，我知道。看一下吧。往上看见了，一个仨。我拿来。穿俩了，这个。会了吧？不要转。转。发出来。连一下。好了。这儿来。真那不是吧？这个。弄边就行，你两边吧，就那单车。它是穿了的，一会儿还弄边去。我人这一推过来，人看怎么回事儿，明白了。是这意思。走。老兵。走。穿靠个搁边儿。死，接来了吧？好嘞，走吧。带人哦。看不过来这里头。让他掐开了。掐开不够。接着。来家。别看那个。别戴眼镜。戴眼镜。哎，还有嘛？哼哼。累了我。来。干啥了又？这不一灯开了，还是那根本都开。这个眼睛。腿长。你把眼睛长。多少了吧？